你在干嘛？我用脸部油脂快速让紫砂壶包浆，舒服，顺便按摩。你是不是也听过这些养壶秘诀？用茶煮壶，故意不插，让它吸色。或用脸不断摩擦，追求快速包浆。两人一壶茶，聊遍茶天下。大家好，我是泰。大家好，我是小金。真正的养壶不是做旧，而是温养目的呢不是带来这种油亮亮的假光，而是呢由内而外温润如玉的宝光，而非贼光哦。今天的影片呢，我们撇开这个宜兴壶的泥料或者是土胎的优劣，甚至是不是真假的壶，撇开，通通撇开。对，就当呢自己购买到一把真正的宜兴紫砂壶，这些都是真的。我们来分享如何养出一把壶，从正确开壶到正确用壶，到进阶心法与禁忌，我们都会将我们的经验与大家分享。走吧，我们在切入核心之前大家要先搞懂一点，养壶到底在养什么？养什么呢？宜兴壶俗称大家在讲的所谓的紫砂壶，它是由各种的泥料制作而成，那也有各个年份，就是所谓的年代。那养壶的关键呢，是在于理解紫砂的所谓的双气孔结构，它就像会呼吸的皮肤一样。详细的文字说明我们会放在下方的说明栏位，请大家去参考哦。养壶到底在养什么呢？我们养壶是透过养光、养味两件事。第一个养光，不是那个缅甸的阳光啦，是那个光线的光。你朋友很爱阳光，我知道。好了，不管它。养光呢，通常是通过日常的使用，让壶的表面变得温润，那我们俗称叫包浆。那第二个叫做养味，那让在泡养的时候呢，让茶汤的滋润，透过壶身的气孔，在壶体的内壁呢，形成一层均匀的茶雾的质层，然后可以润泽接下来泡的茶汤。划重点哦，养壶是为了让茶更好喝，不只是好看哦。大家都知道紫砂壶是一壶思一茶思就是司仪的司，一壶思一茶。那这是为了避免呢茶味的交叉，那大家才能养出一把气息纯正的这个宜兴壶。假设好了，这一把是泡这个高山乌龙茶，这个叫青音款。假设这一把我们拿来再来泡所谓的生普洱，你倒出来的时候会有少许的这个高山茶的味道。所以这个就是刚刚我们在讲的，一壶思一茶，然后避免茶味的交叉串味。开壶步骤，请看画面。开壶准备，干净的壶一把，冲泡过的茶叶。假设这把壶要泡生普洱，我们就准备泡过的生普洱茶叶；我也要泡高山茶，就准备泡过高山茶的茶叶。再来呢是室温的水跟烧水壶一把。那将清水冲洗过后的宜兴壶呢，先置入1/2的室温水，然后呢，我们将煮好的沸水冲入壶中，就是里面已经有1/2的温水了，我们再加入1/2的沸水。可让水溢出，静置1分钟。那这是为了防止天冷，沸水瞬间全部注入壶中，壶有可能会裂开。那这个是我亲耳听到的，有发生过。然后呢，将壶内的水倒出之后，注入沸水，让水溢出，淋壶，然后呢，立即将水倒出。将冲泡过的茶叶呢置入壶中，再注入沸水，让水溢满，然后盖上壶盖，淋壶。静置过夜，会建议大家呢在就寝前泡养，让它静置过夜，最好是泡养到7到8个小时。第二天清晨，将静置过夜的茶壶内的茶汤由壶嘴出汤，茶叶取出，壶身壶盖以清水冲洗。壶嘴出汤是为了让茶汤过那个壶嘴，这样子的话，壶嘴内外都有浸润到茶汤。再将沸水冲入壶中，让水溢出。由壶嘴出水，开盖反置，阴干，反复上方步骤，连续1到2周。这之后再开始正常的使用这把壶去冲茶。恭喜大家可以开始用这把宜兴壶了。第一步，我们可以开始来泡茶啦。对，每次泡茶之前呢，请务必用沸水内外彻底的冲淋，这是为了让壶体升温，气孔舒张。不仅是卫生，更是为接下来泡的好茶，我们来做准备。划重点，专壶专用，一壶思一茶。请记得，一把壶只泡一类茶，避免你泡出有生普洱味的乌龙茶哦。第二步，淋壶、试壶、摩挲、养光。
神壶啊，神壶啊，请赐给我1000万年的古树普洱纯料生茶。1000万是恐龙时代，1000万年前，可能被恐龙吃过都有可能。泡茶的时候呢，可以冲淋沸水，在壶身外面，或者呢，可以将第一泡温润泡后的茶汤直接均匀的淋在壶身上面都没有关系。那在冲泡的过程中呢，可以用手或者是柔软纤维的软布，我自己呢是用这个养茶的刷或养茶笔来均匀的刷壶身。一把好的宜兴壶呢，在热水淋壶的过程中啊，壶身的表面水分呢会在大概3到5秒之内呢就会被收干。那茶汤中的茶油呢，在温热的时候呢被擦拭均匀，那日久这个壶身呢自然会有光润的这个光泽感。那泡养不均匀的宜兴壶呢，则会有水印或者是茶垢。那我分享一个我的经验我一个好朋友他也是很喜欢玩宜兴壶，但是呢，宜兴壶呢，他用干泡。那干泡的方式你就不会淋壶，再来是它注水都不会注满，所以呢，它的壶就是有2个颜色，底下颜色比较深，上面颜色会比较浅。那我都会笑称一下阴阳海，就2个颜色。我真想看。对，我上次已经看过，可是他后来真的自己泡养，我就跟他说，你真的要用湿泡的方式，不要用干泡，所以他泡出来真的很难看。后来他又把那把壶洗掉。建议大家宜兴壶要养得好看，真的没办法干泡，真的用湿泡的方式，湿泡就是淋壶，才有这样的效果。第3步，净壶晾干，归位静养。1. 泡完茶立刻清空茶渣。2. 用室温水彻底冲洗壶内外，用意在不留任何茶渣，连壶嘴内的茶渣也能够清干净。3. 将壶盖与壶身分开，壶盖反置，放在干净通风的茶盘或壶盛上，彻底阴干。划重点：绝对不能把刚冲淋好要准备阴干的壶放在密封或者是闷在盒子里面，它必须要在通风的状况下让它完全的干燥，这是为了避免滋生细菌，还有它会产生异味。毕竟它还是会吸附茶汤，这是保持这把壶健康没有闷馊味的最重要的关键。忌沾染油污，不要用手油啊、脸油啊去盘那个壶，就在那边摩擦。再来呢，紫砂壶请远离厨房的油烟。再来呢，忌使用化学清洁剂，绝对不要用洗碗巾啊、牙膏这些清洗，它会堵塞所谓的紫砂壶的双气孔。再来呢，是忌粗鲁的擦拭，不要用粗糙的布或者是呢钢丝绒去刷它，会刮伤壶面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要擦拭壶面呢，用软布、用棉布，或者呢买一支养壶笔温柔的对待它。对，没错。最后一点呢，忌追求速成。网络上写什么涂豆腐啦、煮甘蔗啦、泡咖啡这些偏方，这个一把好壶就会毁在这些网络上的乱七八糟这些事情上。如果你好好的做的话，恭喜你，你就不会得到有洗碗巾味道的茶，不会得到有牙膏味的茶，也不会得到有豆腐、甘蔗、咖啡味的茶。没错。来总结，其实养壶的核心很简单啦，就是专用、勤用、勤劳的清洗，然后呢再来是保持干燥。耐心就是唯一的捷径了。养壶没有所谓的速成，日复一日的正确使用呢是最好的养壶方式。那其实经常使用的壶呢，比供在架上的壶养得更快，而且呢它会更有光泽，还有温润的感觉。慢但正确才是最快的方式。对，你养的最满意的一把壶，用来泡什么茶？泡了多长时间？或者你在养壶的路上踩过什么坑？在留言区跟大家分享吧。如果这支影片改变了大家对养壶的观念，请务必按赞、分享给你的壶友们哦！欢迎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我们下一集见，拜拜，继续搓脸，继续搓脸，好油，好舒服。